会首长、本院发言人联名呈请辞职，及其余各机关政务人员一并呈请辞职之签呈文稿，请见查案，请宣读。报告事项一，说明一，院长向总统呈请辞职，副院长、政务委员、相关部会首长、本院发言人及其余各机关政务人员亦随同院长一并提出辞职。二。好，我们现在画面上看到的就是行政院所提供的网络直播画面，我们给您最快最讯息。我们来看到了现在的画面上是赖清德呢是率领的行政团队的各位一字排开来进行最后一次的临时院会，在院会结束之后将会宣布请辞，而稍后呢也可能宣布由这个新任由总统这边来宣布新任，有可能是回锅的苏贞昌来做新任的阁揆，有人说这个副手可能会选择的是陈其迈，也就是2020所谓的选举内阁来正式的就位。好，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状况呢，这可能是因为这个行政院会他们所提供的网络直播画面的声音出了问题。不过我们看到了这个内阁的团员呢，他们正逐一的来做一个签字，也就是说最后等于是总体的请辞做一个最后的一个行政程序，所以看到上面有一个文件呢，大家一一的传阅，然后并且用自己的官印来盖做最后的盖章，来做最后的交接确认。那确定呢，这宣布总辞之后，结束了赖清德的内阁时代。那未来呢，赖清德的动向，外界也很关注，说在这时候请辞了行政院长，会不会下一步呢，会跟蔡总统来交接，来竞争2020的总统大位，这外界都很关心的。我们把现场交给记者邵玉敏。我们来看到现在行政院临时召开院会里面的最新情形。今天赖清德要率领阁员。一起来看到现在行政院召开临时院会里面的最新情形。就在刚刚9:30的时候，赖清德已经进到了会议的现场。先询问大家针对今天会议的议程，也就是要来请辞，有没有意见？大家都没有意见，马上就开始了。所以现在从我们的画面中可以看到，赖清德以及各个官员们，他们都是在签署这个请辞的声明。所以目前大家正在进行签名。不过稍后赖清德他还是会发表一段这个谈话。但现在呢，最新的情形就是赖清德9:30请辞之后，那稍后还会到这个总统府去，因为马上总统府就要来宣布下一任阁揆的接任人选，也就是苏贞昌。所以现在从画面中可以看到的，也就是现在阁员们他们一一的都在签署，在签名当中，那大家都齐聚在了今天临时召开的行政院会里头。赖清德在脸上呢并没有说太多的表情，不过他今天早上一样维持8:01就来到了行政院里面。我们带您来看到现在最新的状况。请全体与会人员起立鼓掌。好，来看到现在的状况，现在赖清德跟很多的阁员一一的握手致意，那即将离开今天召开临时院会的会议现场。赖清德的表情呢透露着一些轻松，不过今天呢特别别了一个这个紫灰色的领带，看起来也是蛮神清气爽的，因为平常他的领带颜色并没有太多的选择。那现在跟随在他后面的是行政院的副院长施俊吉，所以他们呢是在跟这些阁员们包含政务委员们一起的来鞠躬握手致意，包含像张景森还有林万益等等，以及吴鸿谋，那这些人他们通通都是在赖清德当阁揆任内的时候的这一些官员们，所以现在赖清德即将要离开了，这些阁员们也是今天最后一天上班。但接下来下一波苏贞昌的阻隔，大部分的阁员很多都还是会继续留在原位，所以赖清德现在是向这些阁员们来握手。那现在握到了这个是古拉斯，也就是行政院的发言人，但有传出说古拉斯这个位置可能也会换成另外一位，也就是苏贞昌到时候还会再找一个发言人的人选。我们再来看一下现场的状况。
跟蔡英文还是在讲。我们看到赖清德在跟这些阁员们握手，都是双手紧握着的，而且握完之后还会双手合十，再次的感谢大家。因为赖清德一直向这些在他底下的阁员们都握手，而且特别说的是要感谢他们在这么多的时间来的帮忙。那刚才这一位呢是内政部长徐国勇，而因为之前他跟赖清德共事非常长的一段时间，他就是之前赖清德的发言人，因此他刚跟赖清德握手的时候啊，两个人脸上笑容特别特别的多。那还包含了就是最近争议很大的外交部长吴钊燮今天来到院会的时候，也是表情都充满着笑容。不过最近呢，因为吴钊燮他自己的子弟兵，也就是他的亲信这个口译哥赵怡翔被派到美国的事件，所以其实外交部是被盯得满头包的。但刚刚跟赖清德在握手的时候，吴钊燮脸上的笑容确实是还蛮多的，因为毕竟这个口译哥的成命并没有要收回，所以因此吴钊燮这个位置还是坐得非常的稳妥。再来看一下现场。今天是赖清德在行政院里面上班的最后一天了，早上8点多跟他维持一贯的时间来到了这边。不过今天最重要的任务也就是请辞，那稍后他也将离开行政院。只不过赖清德的下一步是不是要迂回的转进来拼2020，这个是非常耐人寻味的。因为有人说赖清德他在这个行政院长的位置上面还有蔡总统，所以他可能很难的伸展，所以他必须现在做这个请辞，那之后还会有其他的规划跟考量，很有可能就是为了他的下一步继续来做努力。那之前赖清德一直跟大家说时间到了会来宣布他要下车的时间，昨天他自己在立法院也非常的幽默，他说现在时间到了，所以才跟大家讲他要下车了，他要离去了。不过赖清德呢，他现在除了是跟这些官员们来握手之外，还有非常多行政院里面的人事幕僚还有这些公务人员们都是一一的握手致意，包含了他的院长室的一些工作人员还有发言人士的通通都是。那看出来很多人都是蛮不舍赖清德的，因为他们说赖清德其实在这个施政的过程当中啊很严谨，但其实对同仁的印象都非常的深刻，包含同仁们发生过的一些事情呢，其实赖清德也都会去主动的关心。所以刚刚大家这样子握完手请院长批示签成文稿，赖清德即将要来发表谈话，我们来看看赖清德现在的谈话内容。我们看到现在赖清德他正在签署相关的文件证明，那稍后马上就要来发表他的谈话。今天是请辞的时间，所以他等一下一定是会先来感谢阁员们的努力，还有接下来这一段时间会交由苏贞昌来继续领导整个施政的团队。整个行政团队之前在赖清德的带领之下，其实包含有非常多的冲撞，因为有很多的改革。那在赖清德的任内，从2017年的9月上任之后，一直到现在，包含经历了有关于这个0206的大地震，还有823的水灾，以及甚至是这个普悠玛翻车事件，有非常多重大意外的事故。那赖清德是一直被大家一路骂着，甚至之前呢、就讲说这个做工的30000元的事件，相信大家都印象非常的深刻，甚至行政院还被人家叫做是功德院，赖清德也变成是功德院长。在经历这么多的事件之后，赖清德他现在选择要离开，我们来听一下赖清德现在最新的谈话。各位政务委员以及各部会首长，本院全体同仁，大家好。前年9月8号，我坚定的北上接任行政院院长，当时便勉励团队的同仁，我们是一支做实事的团队。近500个日子以来，我们召开了无数次的重要的决策会议，不仅仅解决民末，积极地落实蔡英文总统所交付的7大任务，同时也积极地推动国家发展。我们甚至以史无前例地走出行政院，走遍22个城市，跟县市政府的团队座谈，一一听取他们前瞻基础建设和长照2.0的执行情况，以及城市发展所遭遇到的各种困难。我们并且造访了各产业的代表，了解他们发展的困难。
我们诚实面对各种问题，务实的拟定对策，也踏实的一项一项解决问题。当然无可避免了，我们也共同遭遇了0206的地震、0823南部的淹水，还有1021东部普悠玛的意外。在这段日子以来，我们共同经历的磨难、辛苦，当然也一起分享欢乐以及笑容。我们有失去，当然也有收获，但是我们都无怨无悔，一起建设国家，发展经济，造福人民，壮大台湾。我们所共同播下的种子，也许并没有办法在我们的任内看到开花结果，但是许多已经在萌芽阶段，也有许多已经含苞待放。我相信假以时日，国人会看到我们共同努力的成果。我们一起经历了各种的事情，但是我们通通都没有退却，我们无怨无悔。因此我在这里特别利用这个机会，感谢内阁，包括副院长、秘书长、副秘书长、政务委员、各位部会所长，你们的辛苦付出，也感谢你们为国家社会的奉献，更要感谢你们对我的协助，我衷心感激，也铭记在心。我有机会能够跟大家共事，这是我一生的荣耀。但是去年11月24日9合1的选举，执政的民进党遭逢大败。固然蔡英文总统已经辞去党主席的职务，但难息众怒。身为国家最高行政院长，我难辞其咎。为了肩负起执政党败选的责任，我必须要辞职以示负责。在11月24日当天晚上，我便已经向总统口头请辞。总统未留，几经思考，我也认为民进党大败，但不能败不成军，我应该坚定地留下，稳定政局，完成原定11月27日立法院排定行政院长到立法院做普悠玛的专案报告。第二，公投案的后续处理。第三，以及以民众的角度进行败选的检讨。第四个，我也期盼能够稳定政局，让立法院审议中的预算跟法案能够持续进行。因此，我也宣布，当时间到的时候，我也会坚定的离开。当然，这一个多月以来，我要感谢各位仍然恪尽职守，行政院工作并没有停歇。我们尚完成了非洲猪瘟的各项防疫工作，也完成了2019年国家总体发展计划。我们也通过了欢迎台商回国投资专案。第四个，我们也通过了新经济移民法送立法院审议，也修订了产创条例，希望借由投资抵减，引导产业能够朝智慧化以及 5G 的事业上发展，送立法院审议。我们也通过了文化基本法送立法院审议。
我们也因应假讯息的法制配套送立法院审议，当然我们也核定了包括地方创生、双语国家、服务型智慧政府的国家型计划。昨天立法院预算已经审查通过，时间已经到了，也是我负起政治责任的时候。特别是11月27号，当我到立法院接受委员质询的时候，我回到了我服务过12年的国会，全国最高的民意机关。我深刻体认到，民主政治就是责任政治，最高的价值就是负责任。因此，也征得总统的同意，在今天率领内阁总辞。总辞的积极的意义是希望后续的政府能够更加战战兢兢，能够更加回应人民的期待，能够得到人民更多的支持。当然，辞职也是让总统大破大立，能够开创新局。最后，除了感谢蔡英文总统给我难得的机会服务这块土地和服务这块土地上面的人民以外，我要特别再次感谢立法院苏嘉全院长、蔡其昌副院长，特别是柯建铭总召以及民进党立法院党团各位成员，也感谢媒体的指教，感谢社会各界给我的支持。最后，我想要引用金庸的武侠小说《神雕侠侣》杨过对张君宝的一段话：“金幡良物，豪兴不浅。他日江湖相逢，再当杯酒言欢。”咱们就此别过，我们在此相遇，也在此分手。有缘的话，我们会在壮大台湾的路上再度相逢。天佑台湾，天佑台湾人民，也天佑在场每一位。谢谢大家，谢谢。